我想起了他的摄影，想起了他拍照时目光。一个人之所以可以记录下这世界上很多人都无法察觉的美好，可能是因为他心很美好，更可能是他经历过不美好，于是在夹缝中更能体会美好的存在。当美好出现，它不会被迫，不会视为理所当然，因为曾经很不幸福，所以心知幸福的重量，让这些幸福值得，是幸福的。虽然这种幸福有点残忍，但也最真最实。如今了，他已经让他的幸福发光，要带给更多人幸福，被害怕发光。